我们的人已经被抓住了，他是中了奇毒，这毒会沿着你血脉而行，不容小觑。我不需要。白墨，包，你先出去吧。 把这个药吃了，这个药可以压制你的毒性。等一下，我再从背后给你施针，抑制住你的毒性。可能会有些疼，你稍微忍一忍。 吃药，松开。 龙抓的，帮你吓着了吧？没有，我只是担心，你这么年轻就积累了这么多伤，以后可怎么办？那你呢？你这一路难道不知道二百两是买你的命吗？我是个郎中，治病救人，天天都在积功德，命大着呢。 放心吧，被朱燕迷晕了，带回来吧。其实啊，殷少侠血气方刚，遇见坏人就想出手，他没有错。沈姑娘顾全大局，分秒必争，他也没有错。你呢，舍命夺徒，却又不愿拖累他人，你更没有错。 做郎中似乎一肚子委屈，还对不起我累了。一个女孩子干嘛当飞贼啊？我是郎中，你瞒不过我的。郎中如此戏弄一个飞贼，很过瘾是吗？我不管你是谁，你最好不要管我的事。放心吧。 我不会告诉别人的，还有，我不是在戏弄你，我是关心你。行了，毒已经被压制住了，好好休息便无碍。 情路过我无敌，情长住我眼中。
哭什么？三天了，你不说话，我害怕。你怕什么？我怕我师父死了。死了不好吗？不好，一点都不好。死了，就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也不会记得我了，一点都不好。我也要快死了，我们试试看，看看我死了之后还会不会记得你。不行，你要是敢死，我就杀你。不行，你不能死，我不准你死。什么不死？不行，你不想死，你想活着。你还有很多地方没见过呢。你见过浓烈的海吗？还有西边的大漠。你一定想逛灯市、繁华灯。你一定想吃葱油饼、豌豆酥、烤肉、麻辣、鸡丝面。你还要去很多很多地方。还有一种牛肉月饼，特别特别好吃，不是那种果仁的，我不喜欢吃果仁的，是我老逼我吃。我给你买牛肉的，我不会让你吃到果仁的。真的吗？真的，因为我把我爱吃的都送给你，你还有好多东西没吃过呢，你怎么能死啊？我们说好了，我不死，也不给我吃果仁月饼。我和你拉钩。世子人在，徒也安然无恙，还有什么不满？山河图就算少了一个角，你们也别想拿到一文钱。世子不必烦恼，盗徒人已中蝎毒，此毒与蝎娘的毒蝎共生而存，一日之内，毒蝎必会寻得盗徒之人。